交通船在港内原本还平稳行驶，没想到一出到港外，大浪一波又一波，不但让船身剧烈上下起伏，甚至浪花还在船头炸开，让岸边民众看傻眼。 这是5号上午屏东小琉球的白沙港交通船出海准备回东港的画面。只是当时天空明明晴空万里，但一出海却是大浪不断，有乘客都已经下船，还脸色惨白，表情木讷。但也有人第一次体验，觉得有趣。船晃得很厉害，然后站在后甲板上几乎站不稳，超爽、超好玩的，整个浪都喷起来，而且还有很多浪直接喷到船上。今天风浪有点大，就船比较起伏比较大这样。 根据气象局资料，虽然康纳台风逐渐远离，但5号上午在基隆、宜兰以及花东海边还是都有出现长浪。虽然西南部沿海风浪相对稳定，但仍属于大浪转中浪，浪高2到3公尺，风力7到8级，瞬间阵风甚至来到10级以上，得要中午过后才会逐渐趋缓。琉球甲台湾这个荷兰比遮，才有一个地形，伊是凹槽入面吼。 伊它会动应，所以这个琉球外海遮的风影会较大。如果平常风力4级以下，船身平稳，几乎没有摇晃感，跟7级风以上明显摇晃的模样已经有明显差异。但如果真出现长浪，恐怕连船班都会受到影响停驶。因此，这样的风浪只有看在当地人眼中，才会见怪不怪。TVBS 新闻叶凤达屏东报道。